帝君，这些年您在隐虚天宫对我等多有照拂，如今您被罚下凡，我等绝不能坐视不管。这些宝物，您在凡间一定能够用得到，请您收下吧。帝君，凡界凶险未知，妙法阁精心挑选了几件法器，请帝君佩戴御身。我不收任何物件。 请回吧，帝君。不知帝君可愿收下这个？陆明奉帝尊之命。 来送帝君一程，此乃瑶池莲种，到时种在凡界，必定美不胜收。愿此美景，能让帝君身处凡界，心有慰藉。好，我收下了。 恭送帝君。孤寂蓬莱，劝人间客。是一众生与爱难求。但去尘埃又会如何？此心可悟不可修。 桃花酿成风月一滴泪，处理的悲心，梦蝶梦秋水，万劫终不会再流到掌间来回。给我把苦那一味，都应沾于苍生同悲。三千浊浪摧。 为情狂，为恩义奉陪，便人生贵。